行吧。成为一个女生是很痛的，走向青春是痛的，你才多大呀，不自重。18岁，爱没有资格。25岁，得抓紧结婚。中午吃什么？吃面，怎么样？见过一次的相亲对象说，你很适合结婚，也一定是个好妈妈。那么，我可以是一个好女生吗？穿这么露啊！为了够得上那份工作，你买了人生第一双高跟鞋。原来擅长笑的女生，都是在痛里熟能生巧的。哎呀，今天开了好几个会，累死我了。凌晨的出租车上，快到了，等会见。每个闺蜜都当过你的男朋友。白天你叫 Amanda， 点外卖的时候，你的名字是李铁柱。拼了命努力，他们终于把你的成功看在眼里。真看不出生过孩子。他们说，因为你是女生，才能走到这里。他们说，因为你是女生，只能走到这里。他的腿好美，可惜只有。生而为女生，痛似乎成了一种天赋。女人的一生注定要这么痛吗？习惯，将就，忍耐。迎合，沉默，不。35岁到达巅峰，没错，巅峰之后是下一个巅峰。我要抬头挺胸，骄傲地长大。我的名字是希娜，不是谁的太太，也不是谁的妈妈。没个女孩样，女孩就这样，大声说要，更大声说不。女生要学习愤怒，而不是学习体面。走哪条路我自己定，我是女生，所以不要痛快。想试着高一点，更高一点，目光高一点，把女生的路走得高一点，甚至高傲一点。我要的漂亮，需要很舒服。一双舒服的鞋，总是可以带你走上最痛快的那条路。不要痛，要痛快。